位太行山连山，群峰挺立接蓝天。这个小山村放光辉，是中国革命的里程碑。咱们中学文牢记这个山村在心窝，它就是革命的首当之冲。一起唱就是感觉就不一样了，正好这首歌在我们建党100周年的时候来唱，
能深切地感受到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我也是一名可以是新入党的党员吧，然后我觉得也是非常在我训练中啊比赛中非常能有带动我的这个感觉。退了休了，现在也没什么负担了，生活也不愁，然后家里有存款，有车有房，是吧？所以说呢，出来幸福幸福，和大家一起深深地感觉到党的伟大光荣，我们祖国的强大。祝愿我们党啊发展越来越好啊，我们国家越来越富强，希望祖国越来越强大，人民生活越来越幸福，祝祖国繁荣昌盛。